大家好，歡迎你來聽今天的中文故事。今天我們聊一個很生活、很中國，也很有意思的話題。為什麼中國人用筷子？你可能每天都看到筷子，也可能每天都在用筷子。但你有沒有想過，為什麼是筷子，而不是刀、叉、勺？今天我想用很簡單的中文，像朋友聊天一樣，慢慢跟你說這個故事。很多人第一次來中國，或者第一次去中國餐廳，都會看到桌子上放着2根細細的木頭，這就是筷子。對中國人來說，筷子一點也不奇怪，就像空氣一樣，很自然。但對一些外國朋友來說，筷子看起來有點難用，也有點神秘。我記得有一次，我和一個朋友一起吃飯，他第一次用筷子，他拿着筷子很認真，可是菜一直掉下來，他有點不好意思，一直笑。我跟他說，沒關係，中國人小時候也會這樣，因為用筷子不是天生就會的，是慢慢學的。那為什麼中國人會選擇用筷子呢？這要從很久很久以前說起。在中國古代，人們做飯的時候常常把食物切成小塊。這樣做有幾個原因。第一個原因是火不多，以前沒有煤氣，沒有電，只有木頭，所以把食物切小一點，比較快熟，也比較省火。第二個原因是家裡人多，大家一起吃飯，食物切小一點，比較好分。當食物已經是小塊的時候，其實不需要刀了，用手拿不太乾淨，用筷子剛剛好。筷子可以夾小塊的菜、肉、豆腐、麵條，很方便。還有一個很重要的原因，和中國人的想法、文化有關。在中國文化裡，刀常常跟傷害、打架、戰爭有關。刀是用來殺動物的，也可能用來傷人，所以在吃飯的時候，把刀放在桌子上，會讓人感覺不舒服、不安靜。中國人很重視和，吃飯是一件很重要、很溫暖的事情，是一家人坐在一起，是朋友聊天，是心安的時候。所以桌子上不放刀，只用筷子，氣氛會更平和。你可以想一想，如果你跟家人吃飯，桌子上放着刀，你會不會有一點緊張？但如果只有筷子，你會覺得比較輕鬆。所以筷子不只是工具，也是中國人性格的一部分，溫和、不急、不傷人。筷子看起來很簡單，其實很聰明。2根筷子可以做很多事，你可以夾菜，可以夾米飯，可以夾麵條，也可以翻、撥、推。學會用筷子以後，你會發現它真的很好用。很多中國小孩大概3、4歲的時候就開始學用筷子。一開始他們用得不好，常常把菜掉在桌子上。爸爸媽媽不會生氣，只會說慢慢來。慢慢的，孩子就學會了。在這個過程裡，孩子學的不只是用筷子，還有耐心。你要用好筷子，不能太急。如果你太用力，菜會飛走；如果你太輕，又夾不住。你要找到一個剛剛好的感覺。其實生活也是這樣。有些中國人會說，用筷子的人性格比較穩，因為每天吃飯都在練習一種平衡。聽起來有點誇張，但也有一點道理。不同地方的筷子也不一樣。中國的筷子一般比較長，
前面是圓的或方的，後面比較粗。日本的筷子比較短，前面很尖。韓國的筷子常常是金屬的，有點重。為什麼中國的筷子比較長呢？因為中國人喜歡一起吃飯，桌子中間放很多菜，大家一起夾，筷子長一點，比較容易夾到中間的菜，也比較衛生。在中國吃飯的時候，有一個很重要的習慣，就是大家一起分享。菜不是一個人的，是大家的。筷子在這裡不只是用來吃，也是用來連接的。你夾一塊菜給家人是一種關心，你給朋友夾菜是一種熱情。有時候什麼都不說，只夾一塊菜就夠了。當然，現在很多中國人也會用叉子、勺子，特別是吃西餐的時候，但筷子還是最常見的。有些外國朋友會問，用筷子不累嗎？吃米飯怎麼辦？其實，中國人吃米飯是把碗拿起來，用筷子把飯送到嘴裡，這不是懶，是習慣。很多動作看起來簡單，其實背後都有文化。比如，用筷子的時候，中國人一般不會用筷子指人，也不會把筷子插在飯裡，因為那樣看起來不禮貌，也不吉利。這些小規則，中國小孩從小就聽大人說。你可能會覺得規則很多，但其實慢慢習慣以後，就會覺得很自然。現在，世界上很多地方都在用筷子，不只是中國、日本、韓國、越南，還有很多亞洲國家。筷子已經不只是中國的東西，而是一種生活方式。我認識一些外國朋友，他們一開始很怕筷子，覺得太難，但學會以後，他們反而更喜歡筷子。他們說，用筷子吃飯會吃得慢一點，會更注意食物的味道，這也很有意思。現代生活很快，很多人吃飯很急，一邊看手機一邊吃，很快就吃完了。但用筷子有時候會讓你慢下來，你要看清楚，夾穩再吃，慢慢吃，慢慢感覺，這也是一種生活態度。所以，當我們問為什麼中國人用筷子的時候，其實不只是問一個工具，而是在問一種文化，一種歷史，一種看世界的方式。筷子告訴我們，柔軟也可以有力量，兩根很細的木頭可以夾起很重的東西，就像人，看起來很普通，但只要方法對，也可以做到很多事。如果你現在正在學中文，正在學用筷子，覺得有點難，我想跟你說一句話，沒關係，中國人也不是一天就會的。語言是這樣，生活也是這樣。你不需要學得很快，只要每天一點點。今天學會一個詞，明天學會一句話，後天能用筷子夾起一塊菜，這都是很好的進步。下次你用筷子的時候，可以想一想，你手裡的不只是2根筷子，而是幾千年的生活經驗，是很多家庭的飯桌，是很多安靜溫暖的時刻。好，今天的故事就先說到這裡。謝謝你願意花時間聽我慢慢說中文。希望你下次拿起筷子的時候，會多一點理解，多一點微笑。我們下次再見。